你不听你，我叫你的名字，你不要亲我，应该在这里睡觉啦。啊？我叫你的名字，你不亲我，在这里睡觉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不是你在这里睡觉了吧？看到你，你为什么这里睡觉了？ Later. 哪里想睡觉？你在哪边睡觉啦？对不对？哎呦，睡觉。